先选今天喝什么茶。我们选的是普洱，我没选大菜，选的全部是点心。还没来之前，我以为阿姨都是推着一辆一辆的点心车，结果不是，是在菜单上面勾选，再交给他们现点现蒸，熟了之后端出来给你。我觉得这样也不错，不用像是莲香居那样，你要追着车子跑才能选到你爱的点心。我们下单之后大概20分钟，点心就陆续上来了。你看看，每一种点心都还冒着白烟嘞。以下这几样是我吃港式点心最常点的，搭配我最喜欢的普洱茶。现在开始简单的介绍，大约有10几年的时间，我都不主动点叉烧包，因为受了当时一部港片的影响。猜得到我说的是哪一部港片吗？我在评论区等你的答案。这宗是水晶饺，你看这皮是不是超 Q 的？里头包的虾子还挺肥的哦。先咬一口原味，第2口再沾一点醋。我发现我年纪越大越爱吃醋。给你们看，腐皮卷点心用的也是公鸡丸，一份里头有3片。台湾的做法炸的酥酥脆脆，这里的做法是湿湿的。哎呦，夹的时候可以感受到沉甸甸，我整块都沾满了醋。你看，真材实料，内馅超扎实。这个豆豉蒸排骨，我父亲最爱吃，他特别会做这一道菜。他将排骨端出锅之后，我会先把排骨吃光，再把底下的汤拿来拌饭。这是凤爪，不怎么稀奇。不过嘞，吃完之后有彩蛋，底下好多花生哦，可能是吸了卤汁，特别香。这种地道的香港饮茶文化，叫人喜欢。